然后可以挂，一挂好以后就这样狂拉，是不是很好用？那解开呢？解开你就，例如说这样嘛，我现在卡这里，它会有那个问题哦，旧的不是很容易太，就是没有那个问题啊，锁太紧，然后就一直打不开。不会，它是一体的，你懂吗？它是一体的，只要这样拨住，然后就这样拉就好。你要解的时候就这样回来。位置确定了。对吧？